有个粉丝小姐姐要咨询我，想出这一款 Gucci 的马蒙特包。小姐姐说这个包2019年的时候在加拿大花了12000块钱买的，如果这个包成色好的话我能收5000块钱。具体这个包能值多少钱呢？等快递来了看到包包的实际成色。好像快递到了啊。你好。你好。哦，怎么是个牛奶箱啊？拿这个箱子装的吧。对，要那个验证码吗？那个收件码。收件码对吧？好的，你等一下，先拿进来。收件码我看一下，收件码是2707，辛苦了啊。小姐姐把包放在了这个牛奶箱子里啊，非常好，这个箱子能起到保护作用。现在我把它打开看一下，开始开箱了啊。这个要小心一点哦，如果刀把包给刺破了那就 BBQ 了。这个保护的蛮好的，里面还有一层塑料袋，原来的这个防尘袋也在的啊。好，这一款包目测是26的，我拿尺子量一下来验证一下。26尺寸的话它是一个中号的包啊，确实是26的，这一款是中号的。这一款呢五金已经锈掉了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五金上都有一些锈迹了。里面好像更严重，里面这个金扣的话也是锈掉了，直接长铜锈了，说明这个包储存的环境应该是在潮湿的环境下。然后我开始检验一下这个包。验包先闻包啊，先闻一下，啊，这个味道没问题，这个味道依然是专柜的那种味道。有一个鉴定点啊，是在这个内标里面，啊，这个字体这个形态啊是符合正品工艺的，皮标也是没问题的，后面它也有一些刻字啊，都是符合正品工艺的，说明这个包呢真假是没有问题的。但是这个包的成色啊和我想象中的有点差距啊，肯定是收不到5000了。我现在和小姐姐沟通一下，最终4000多回收了。